静和曹佑宁公开认爱后，越来越大方放闪，两人一举一动也备受关注。曹佑宁近日晒出捏桃的照片，只见曹佑宁贴出一组对杯的成品照，上面出现 AG 两个字母，而王静的英文名叫 Jingle， 曹佑宁因演出《Kano》里的无名杰，日文名称 Akira， 虽然没有正式使用这个名字，但也成为他的昵称之一。两人甜蜜情侣对杯照片一出，让网友们看了全都被闪瞎啦。之后王静也贴出捏桃照以及情侣对杯的照片，并在文中透露自己即将开工，他也幽默自嘲，长相最幽默的最好笑的女演员要回归了。没想到对杯后方还真的有一张写着长相最幽默的最好笑的奖状，笑翻大批网友。